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叫做情绪成瘾。在开始之前呢，我们的制作人要跟我们玩一个游戏。来，你们先猜拳，赢的人可以选，等下要演戏，但是只能用一个情绪去演。好。然后只有喜跟怒两个，你们先猜。对，然后说不。OK， 你要演哪一个？怒啊！我组织怒很难哎、欸。那我就喜。那就赢的人先哦、喔。突然捡到1000块，怎么只有1000？我们去死这个人，而且这1000还皱皱的。就喜欢的对象传讯息约你吃饭，你很不怒，在怒。给我约婚食餐厅，怎么不去死呢？林北假说你哉。别说你懂哲学，这周第五名，怎么只有第五？我想要干掉的那个，哔哔哔哔哔，怎么还在那儿？他怎么不去死呢？好，类似就是这样，换思雨哦。哎、欸，什么意思叫人家去死啊？我就只有这一招啊。哦，好好好。走到停车场，看到自己的 S 车子被 A 到。哇 ，A 到。哎、欸，那还不错哎、欸，这个 A 的这个刮痕，你这也是。希望你等一下出去也被车撞。家里打电话来说，哎、欸，外婆刚突然过世了。外婆，外婆都死了。我们什么时候去他的那个灵堂去拜一下？哎、欸，思雨，你看那个着火好像是你家哎、欸。哇，着火了、欸，是我家哎、欸。天哪，赶快叫大家，赶快帮我叫救护车！不是，是我自己要去医院，我快要昏倒了。好了，我是熊仁坚，我是林思雨，欢迎收看《快乐大学熊宇宙计划》，从时事跟演戏，看到快乐哲学，一定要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不是，刚刚说逼死我们，是不是啊？我觉得我还 OK 啊。你觉得你 OK？ 你这导演直接喊卡，因为你一直重复一些台词。但我的人格蛮合理的，因为我就是那种就是刁钻的人。哦、而且你是冷冷的怒这样子。对啊， 我不是暴怒型，我是那种冷冷、欸。其实我们那个表演课还蛮常上到这种，就是要你做，可能他放一首快歌给你，但是你要用很慢的情绪去表演，所以这种就是难不倒我了。小分裂。小分裂，而且我也蛮常小分裂。那我们今天聊的主题是小分裂吗？没有，今天要聊的是成瘾。你觉得你最常发生的情绪是什么？就是你一整天你最常出现的情绪是什么？每一天 ，every day， 愤怒、开心、快乐，不算啦。平静不算吗？情绪要起伏。好或坏都可以，你最常出现的情绪，认真，那是状态，喜悦啦，应该就是喜悦。所以你喜悦是信教之后才开始吗？还是你信教之前其实没有？我就会让自己一直保持还蛮正面，然后看待一些事情。我觉得还是偏平静，但硬要讲，我还是会再高昂一点就可以。为什么我想要聊情绪成瘾这个？是因为一般讲到成瘾这个字，大家就会知道，就是说对某个东西产生一种习惯。然后情绪成瘾其实就是现代人很常出现的一个状况，就是我们会习惯于活在某一种情绪当中。举个我觉得最常见的例子来说，比如说有些人他遇到问题的时候，他就会习惯活在愤怒，或者习惯活在悲伤，习惯活在什么？哦，习惯。对，然后他其实到一个时间点之后，他就是会被那个情绪绑架。那谁怎么会知道呢？对不对？其实每个人都有，比如说我觉得特别是在你很患得患失的时刻，这就会表现出来。比如说感情。有些人他只要遇到问题的时候，他的方式就是会进攻，他就是会进取的去问清楚。Oh, 但有些人他就是会退缩，他就是会对躲避跟冷战往。冷战对。我们就会选择用一个自己习惯的情绪在回应事情。所以就只有一种情绪吗？其实基本上你看每个人他的生命基本上会一直重现那一种。所以我只要遇到这个不安的状况，或者遇到一个情况，我就是那个状态，对自己都浑然不觉。对，比如有些人遇到不安状况，可能就是想要把自己拉回正面。你懂我意思吗？嗯、你就觉得说，哦，我还是就你当然你会选择一直回到一个同一个场景。嗯，有些人就像我，只要遇到任何东西，哪怕对方其实是很无辜的在跟我求助，哦、我也会愤怒。我就觉得说奇怪，为什么不先说熊仁坚老师你好？哦，这也太容易怒了吧？所以我刚刚的人设很符合我。哦、OK OK。对、哦所以我如果常常在一个快乐或是正面，也是我可能遇到这些事情，我需要让自己回到那个状态，我可能心情会好。对对对，但是。这种是一种成瘾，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现在很多人对于情绪有一个误解。嗯，在远古，人类之所以有情绪，是情绪是用来保护。比如说，当这件事情让我感到沮丧，我就会想要去改变它；当我感到开心，我就会更努力去做。情绪是一个给我们的，像是红绿灯这样一个提示灯。哦 ，OK。所以情绪其实我们大脑发展出来一种提醒自己要怎么行动的一个指示。所以情绪其实是用来保护我们。可是到了现代，大部分的人的情绪是用来伤害自己，比如说自己，对啊，因为你会发现他其实就会一直陷在同一种情绪当中。嗯，有些人就是会觉得自己就是被愧对，有些人就是觉得自己就是不被理解，有些人就是会很容易暴怒，有些人就是很容易如何如何。嗯，他其实会不停的在这个循环中上演。嗯，然后最重要的事情是，这个情绪的上演其实并不是他真正的有那个情绪，而是来自于在这种情绪中他感到安全。他就会被保护者这样，他习惯于用这种情绪来回应事情，
所以有些人他不论遇到生命的什么好事坏事或什么，他就习惯用悲观的方式看事情。嗯，像我有一个同事就是这样，他遇到什么事情他很容易悲观，他看事情很容易悲观。像我是一个很天生乐观的，乐观又暴怒，太反差了吧，就是我 OK 对，但是他就是很悲观，然后他就是很容易看事情的时候他就会回到那个悲观的场景。嗯，如果我没办法的话怎么办？嗯，像我看到一个机会我都会觉得可以试试看，那他可能就是会觉得如果怎么样怎么办、哦、如果什么什么怎么办。对、嗯，这其实就是一种成瘾，我们会习惯于在某种情绪中成瘾来寻找安全感。但是现代这种情绪的成瘾反而变成了我们的阻碍，因为你就会一直在这个里面，我们就会失去认识到事情本身的机会。那这样如果成瘾，你刚刚是举了比较悲观或者是负面的词，那如果我遇到事情都是乐观，然后像我这种比较快乐的，那这个成瘾就好像还 OK。但也有可能会因为你太乐观，所以你就很容易，比如说，就有些人不一定是恶意，可是有些人比较不 OK， 然后因为你都很乐观的看待，你都觉得没什么 OK 啊，还好，然后你就其实很受委屈啊，小受委屈。哦，所以你这也是反而是伤害自己一种，但当然相对来说可能没有前面那个，但重点就是，其实不论是很正面还是很负面，它都有一个特点，就是说你会发现。我们都会不论面对什么事情，我们都用同一种情绪去面对。对，就像小朋友那个 baby， 小 baby 他不论怎么样，他都只会哭，他饿了他会哭，生气也会哭，什么他讲话对，为什么？因为他只有那一个情绪。嗯、我们其实就像这样，我们不论面对所有事情，我们几乎都是在上演同一种情绪。很像小朋友。对，这方面我们没有受过教育嘛，我们没有学过如何去面对跟处理自己的情绪，所以我们这方面的确蛮像小孩。那这样子应该就是要更诚实去面对自己的情绪，你该怒就该怒，该开心开心。我觉得一个重要的点是，你要先学着意识到自己有情绪成瘾，因为像我刚刚讲的，其实我们大部分的人都不会意识到。我自己就遇过这种例子啊，有些人他只要遇到事情，他就是想选择躲避，而且他会认为说他的躲避不是一种什么情绪成瘾，他会认为这是很理性选择的结果。OK， 但其实追根究底，他并不是真的理性选择，是因为他已经习惯于不要让自己掉到麻烦里面，他都会选择躲避，然后他其实已经没有在选择，他已经习惯，他被这个方法给制约了。但很有可能，其实他这次遇到的机会，只要他再等一两天，就会有很好的结果。却因为他被这个习惯给制约，错失了很好的机会，或者是对象，或者是人。所以我们第一步是要先发现到自己都习惯成瘾在什么情绪。所以为什么一开始在问你说你习惯你最常出现的情绪是什么？因为根本也不会想到，就会觉得没有，我大概一整年都是这样的状态。但像我、就是、会觉得是不好。像我就是愤怒、啊，我真的是超愤怒，我就是不论人家跟我说什么，我都会愤怒。比如说问问题，问一个合作的机会，不然你不要给我打两个惊叹号，愤怒。认真的、欸，然后什么传讯息来给我，然后前面写请问熊仁谦老师，然后逗点没有换，愤怒，这很可以，你有事吗？但这就是我的瘾啊！我回对面对所有事情就是愤怒，觉得不对不行，愤怒。那你要改啊！不是你刚刚要跟大家说这个成瘾可以调整，或是用不同的情绪，你就是你也认知，我们先认知嘛，要先认知第一步嘛。然后我觉得很好啊，你觉得很好？那其实你看为什么会这样？这其实是因为我有一个认知，因为我对所有人都很严厉跟严酷。不会，对我还好。你不是？哦，我不是仙女，你是仙女， okay, 不是人。我是仙姐，好 ，OK。因为我对所有人都很严厉跟严酷，我就觉得你要把事情做好。我下一次就会这么认为。那其实来自于什么呢？是因为我对自己很严格。其实我对自己很严格，导致于我看待这个世界就很严格。我对这个世界很严格，所以我很容易愤怒。其实追根究底是这样。OK， 你认知到。对对对，但当然这个是比较远了、但我们第一步至少要先意识到自己的情绪成瘾是什么。你很容易处在喜悦的状态，是因为你可能对自己某方面来说相对有自信，或者是我也不愿意去面对那些悲观的情绪，我就是把它藏起来。对，有但累积下来、就是，也有可能是其实你认为自己没有克服，或者说处在悲观情绪的能力，这很有很多可能性。Okay, 然后第二个是，如果你还有余裕，就是你发现还有空间，你还有时间去做这件事的话，你就可以去想一下，到底后面的那个形成你这种情绪成瘾的立场是什么？你为什么会这样想？就像我刚刚讲的，我的情绪成瘾是愤怒。背后的立场其实是因为我严酷的看待自己，所以我也严酷的看待世界。OK， 所以只要有人任何不符合我的严酷标准，我就会暴怒。就这样，你懂我意思？然后就觉得一切合理，我就会觉得就是一群蠢货，不是啦。对啊，但你这样子就是，如果造成人家可能跟你反应的话，你就会想要改变，或者是不会想好，你不会，你跟他跟你讲话，你更会觉得说是什么自己没做好。天哪，那这一集现在要怎么收尾？我的意思是说，不是，我的意思是说，你必须先意识到自己的情绪成瘾。情绪成瘾这种东西，没有人有办法帮你。
你只有自己先开始。OK。然后第二个，如果你发现这个情绪成瘾已经对你造成了一种阻碍，你可以去想想背后形成的立场是什么。OK。光是这两个就是很重要的开端。嗯，就不要让情绪然后变成这个瘾，然后把你绑架住，对对 对，就会更不能认识自己。因为像我自己就会练习着不要对自己太严苛，偶尔。然后你就会开始放宽对大家的一些。目前还没有，目前还在自我放纵期。OK。好啦，那就希望这支影片呢，大家也可以去想一下自己当有情绪的时候，你该怎么去控制，或者你去想一下为什么你会这样子做，想一下自己最常上瘾的情绪是什么。但我觉得也不要去排斥，你是要让这个人要接纳，对，要接纳他这样子。对啊，好啦，所以喜欢我们这期影片的话，一定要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下次见，拜拜。